请收看《维新世界》，一起学易经。大家学易经，家庭圆满一条心。各位观众朋友，阿弥陀佛，欢迎和我一起学易经。我是维新圣教宗主办公室主任袁心。今天我们要继续向大家介绍袁心讲师。袁心讲师是跟随我们的师父混元禅师学到很久的一个讲师，非常的资深。这个袁心讲师呢，他另外在学术方面也很有成就哦。我们今年2024年举办的国际道学会议，他发表了一篇有关于土地公的精彩论文。在他的论文里面有探讨农畜牧业有没有安奉土地公，而且是不是儒法，是不是依照易经大学所传的妙法，这个差异在哪里。我们今天邀请到袁心讲师来跟我们介绍他即将开课的班级。我们这位丰富教学经验的讲师即将开新班咯，让我们来欢迎袁心讲师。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啊，美丽的主持人啊，袁心法师啊，您好。各位十方善信大德啊，大家好啊。拍摄吼，我拢讲台语的较济吼啊，所以伫咱中华啊，这个产尾啊，溪平哦，迄日读做平哦，啊溪平哦，这溪平一平两平哦，双平溪平哦，啊，这个活动中心啊，要来开吼啊，产尾溪平初级一班哦，那主旨呢啊，是咱伫咱中华产尾乡溪平村溪平巷157号一楼。就是咱的溪平活动中心，啊嘛是社区的发展啊协会吼一楼吼啊，报名专线啊是啊09363084220936308422啊，欢迎十方善信大德啊，咱最近来学易经啊，最近来学习啊，王禅老祖啊，师父的禅师所传的妙法。啊，来解决啊，咱的家庭啊，咱的事业，咱的婚姻哦，咱的囡仔问题哦，咱要考试哦，啊，要做事业，要投资，买股票哦，咱足侪烦恼，咱拢唔知讲啊，是要安那做啊？咱学易经，学风水啊，来加入哦啊，维新信教啊，学习哦，来学习宗教哦，安尼咱真侪代志。啊，拢有法度迎刃而解啊，来解决、来成就、来圆满。是，各位乡亲、各位朋友，哎，今年来报名哦。咱袁心讲师即马伫彰化县田尾乡西半村西半巷157号一楼在开课，我们欢迎各位观众朋友赶快来报名。在这一集当中呢，我们要请袁心讲师来跟我们分享很多案例。易经的风水的宗教的各方各面，我们人生都会遇到的。啊，是的，啊，我今天要跟各位啊来分享的案例哈，啊，这三个案例啊都是跟小孩子有关哦。那么第一个案例呢，啊，它啊的发生的地点啊是在我们的乌日那个五光路哦，五光路，那五光路离我们台中道场也算蛮近。哦，那么这个呢，啊，是一个姓陈的一个业主哈，哦。那咱吼，有当时啊，招囝，哦，招囝嫁囝婿，嫁人迄边吼，拢啊，那嫁一两年啊，拢无，就是肚子都没有长出来啦，都没有肥胖哦，就是讲吼，
我们以前的人说啊，他们不争气哦啊，其实呢，有些呢啊，并不是女儿的问题哦，我们啊都是知识分子，有时候都是啊要去检查，可是呢，检查双方都没有问题，哎，双方都没有问题啊，奇怪，怎么都没有啊？两三年了啊，都没有子媳的啊子嗣哦，就是没有怀孕呐、啊，哦啊，所以啊，他的爸爸就替女儿啊着急啊，就是怕说对亲家那边呢啊不好意思啊，因为亲家那边他还是独生子哦，所以现在啊就是有这个问题啊，后来就是。啊，找我啊，到他们哦，他们啊，女婿是住在那个太平区哦，就是环中路附近的大楼。那去看一下咧，啊，公寓的格局大同小异哦。那我就利用易经啊来占卜哦。那占卜咧，白虎动，白虎父母动，诸孙哦，所以的他的哦啊子嗣呢。啊，就很不容易出来。那我就看白虎的方位啊，在哪一个方位？白虎在东北方啊，就请他啊到东北方的土地公啊那边哦，请他准备三牲九礼哦，去啊祭拜土地公哦啊。如果啊他们有冲犯到白虎煞啊，请土地公啊慈悲收回白虎哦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啊，我们宗门师父老祖慈悲也妙法普传哦，我们宗门啊有啊所谓的开幕啦、上梁啦，哦啊一些红绫哦，就是那个红绫啦、啊，那个彩带哦，那么啊师父妙法普传有传哦啊，可以呢啊把它剪一尺哦，那一尺长哦的红绫。哦啊、因为它本身来讲宽、哦、有些都宽七寸至一尺、哦、一尺长的红绫，那用红布、黄布哈、黄布、黄布加包的，好、哦、加红绫，哦，这一撮红绫包的，哦，一撮红绫两叠，哦啊，用黄布把它包起来，然后啊塞在啊这啊夫妻两个人的枕头底下，啊让他们睡、哦，让他们睡，那么。啊，不可思议哈，不可思议哈！啊，结婚两三年，夫妻检查都没有问题，生不出来。结果依师父、依老祖所传的妙法啊，去帮忙他们，哎，一两个月，哎，开始哎，已经怀孕了哦，怀孕。那么怀孕呢？啊，我们都希望说，在怀孕的当下啊，能够呢啊。就是可以、啊、做一个安胎、哦、所以师父也 有,、啊、有教我们、哦、然后慢慢的、欸、就一切就很顺利，很顺利啊，很顺利的啊，后来就、啊 生下了一位、哦啊、健健康康、的、啊、男婴、哦、男婴，那么他、啊、这个、啊、女儿的爸爸就是陈先生、哦、他说、哦终于放下了、啊、一颗石头、哦、因为对方亲家那边也是独生子，没有传承、哦、不管、啊、至少要生一个、哦、不管是男或女、哦、但是、啊、那时候他的女儿，我们以前的人说、啊、这个很不争气、哦、其实不是那样的问题。有很多是啊，他的时空因缘不到，有很多是所谓的啊因缘业力纠缠，哦，那有很多是啊外局的形煞所干扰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环中路那一个区段很多高楼大厦在盖，哦，就是在他的东北方那边有在高新建高楼大厦，有在动土，对，所以那个白虎洞。哦，那白虎呢？啊，我们在易经的当下啊，就可以祭拜土地公
哦，因为啊，伊这古早人吼，背后车就是托你讲的卡拉，哦，就是他的脚力，哦，所以哦，拜土地公，哦，可以啊，很平安，很顺利的啊，化解这个煞啊，让他这个干扰减少，然后再加上啊这些红灵哦，然后很顺利的一两个月，就怀孕了哦，所以这个你说啊，我整天哦啊去啊啊猛当鸡啊或者怎么样也没有用哦，没有用哦，所以啊遇到困难遇到问题，重要的是用什么方法去解决。那么学习易经风水，学习宗教，它就有这个方法来啊广度十方三信啊大德哦，所以这个是一个一个真实的案例。是的，我想这个问题呢，是我们现代人几乎很普遍会遇到的问题，就是我们以为是不孕症，所以呢，很多夫妻很辛苦的去拜访名医，甚至做到试管婴儿，这个女性的身体受了很多的这个苦果，承受了很多的痛苦。但是呢，从维新圣教王禅老祖传的妙法来看，其实有时候那个契机就在一线间，就是一个法一个妙法，就让你度过这个难关，就让你能够有很好的这个成果，就让你有后代可以来到这个家里面跟我们作伴。讲师，是不是这个家庭方面还有很多的妙法可以解决？当然，我们所遇到的很多的问题啊，都是老祖啊师父都有传很多的妙法啊，就好像啊以前的人说吼啊，千灵有千苦，苦苦不相同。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烦恼，我们在世都有八万四千的一个烦恼，那么活菩萨慈悲，他就有八万四千的解决方法哦，让我们能够就近，让我们能够啊去成就来圆满哦。那我接下来的第二个案例也是要跟各位分享，也是小孩的问题哦。那么这个案例是发生在彰化的社头乡哦，这个地方叫做拉玛地哦，拉玛地南底啦吼，三点水在一个南北的南，然后底哦就是啊底部的底，拉玛地吼。那这个是我的学员吼啊，他也蛮年轻的，63年次，属啊甲寅属老虎啊，可是他啊很有成就吼，他就是在开这个啊钢构的铁工厂哦，就是啊人家在搭建筑的钢材哦。那他也有生一男一女啊，女儿还没嫁啊，男生也结婚2-3年啊，也是夫妻检查他的啊儿子媳妇咧啊，夫妻检查一样是正常哦，一样正常。那么这个学员呢，他本身也有在啊地方的公庙担任要职哈，也是很虔诚哈啊。他家主奉的就是我们的啊五虎千岁的来对哈啊，狄虎王爷慈虎千岁哦，就欧边的狄虎王爷哦。那啊，我到他工厂去看，在外面看的时候，我说哇，你这工厂哦，你这工厂哈。生意有，但是员工袂稳，跑来跑去，哦，他就是怎么样？他的外大门对出去，刚好人家那个啊、有两个啊、半圆形的那个，就是我们说的那个啊、有机的种植的搭的那个铁架棚架，哦，整个很远的撞过来，哦，很远的撞过来，那怎么化解？啊，假设我们没有到。维新圣教没有来学易经风水宗教的妙法，我们只有徒受其伤，就好像啊，那个沙漠里的怎么样？等沙漠里的鸵鸟啊，头埋在沙里面哦，你还是会受到它的伤害。所以啊，我要请他啊，在他啊这两个
两个那个棚架哈，就是我们那个有机蔬菜的那个很长的，人家有种菜的那个棚架撞进来，而且网子是黑色的嘛？不是，它是铁架，白色的，白色的那个棚架是哦，就是人家做温室种植的那种哦，半圆形整个撞进来，两个两肋插刀，我们说两肋插刀哦，那我就请他在这两个的前面啊立一个啊铁。铁柱，然后上面啊，分别写四个字啊，一边写“福星高照”，那这边写“财星高照”，哦，就是福财跟福都往里面，哦，就是第一个把那个煞挡住，第二个用这个相把它化解，哦，那化解了以后呢，哎，他的事业变得很顺，功能也稳定。那稳定呢，我就他也说啊，老师你顺便帮我们家的那个啊客厅啊这些啊房间啊看一下啊，那我就啊一看呢，客厅呢啊格局还算可以，但是走到呢啊后面的他的小孩子的房间啊，我就发现了哈啊，他们房间还蛮大的，但是他把它分成两部分。啊，外面就是啊，靠近走道的这一间呢，啊，他作为小孩子夫妇的寝室。那因为他的儿子哈，都晚上有时候要画那些啊建筑图啦，哈，因为他们是做那个啊钢构的那个建材，所以他小孩子有时候晚上会在里面那一间啊做所谓的画图制图，哦，那。如果以风水来讲啊，这样的一个摆法是错误的，哦，因为太靠近走道，光太足，哦，古早人讲吼，啊，这吼，哦，啊，那个啊，鸭子啦要生蛋呢，你这边太亮呢，它没有办法生，所以我只简单的请他们把。里面的那一间调出来，外面这一间，把夫妻的床往里面移，就是变成啊夫妻的啊闺房在比较里面，然后外面这间就是他儿子工作的地方。是，哦，好，就是这样做调整呢，啊夫妻啊也是一两年都没有生，检查也都没有问题，调整了以后。一两个月，哎，欸，没有来的，哦，没有来，知道吗？嗯，哦，像我六十多年都没有来，哦，就啊，媳妇啊，就我们说的啊，夜市就没有来的嘛。那没有来就哎，欸，刚开始还不敢说很确定，但等到了哎，欸，第二个月又没来，哦，所以要确定怀孕了，哦，确定怀孕，所以我这个学员非常高兴，哦，他有时候。啊，都到了哇，啊，出生然后满月哦，他都做蛋糕哦来拜老祖哦，很高兴。他有时候说啊，我这孙那龙都是你帮忙的。我说不是我帮忙的，是老祖师父的妙法帮忙的哦。那个我帮忙的也用五回哦，就是我们用老祖师父的妙法，犀牛破钱金很巧妙的方法。让他得到好的结果，啊，无一本心拢有伫外口迄宫庙咧做啊委员呐，啊，吼，哦，就是咧服务，服务是啊，服务结果一年也不记住啊，没有方法，他也很急啊，所以非常的高兴哦，他非常的高兴哦，所以啊，他说这个哦，老祖的妙法，师父的妙法，哦，真的一定要广传，是，哦，一定要广传，是，你看这样子。帮助这个家庭变成很和的，嗯，很圆满，是，嗯。我们师父混元禅师开示：有形必有其灵，有灵必有其应。就是说有这个形体呢，它会有灵性的作用，会有能量上的作用哦。一旦有了能量上的作用，这个事物一定会反应，
我们的身体会反应，环境会反应，所以风水学教我们的道理就是这么的简单。师父也讲说，江湖一点诀说破其实不值多少钱，但是就是这一点诀呢，我们需要累世修行的因缘才会遇到这个好的因缘。我们请讲师继续分享。好，那么第三个案例啊，也是小孩子的案例啊，不过这个案例跟前面两个案例刚好是相反。那么这个案例呢，啊，是一个师姐啊，这个师姐本身住在三重哦，新北市的三重区。那么她的儿子跟她的媳妇啊，因为儿子在基隆那边工作啊，媳妇也是在基隆那边工作啊，所以呢，啊，他们就在基隆。啊，媳妇的娘家附近呢，租房子，哦，租房子。那租房子呢，啊，结果呢，啊，夫妻呢，啊，也怀孕了。那怀孕呢，啊，四个多月，哦，四个多月。那丈母娘跟岳父很慈悲，哦，想说啊，在外面租房子，每个月要啊付很多的钱，所以他就。啊，有一间房子说啊，不然你搬过来，搬过来这间房子，哦，那因为岳父跟丈母娘他们本身没有这个宗教的观念，哦，啊，就是比较属于以前的我们说的啊外省族群，哦，他也比较没有宗教的一个概念，所以啊就怀孕四五个月啊也在搬家。那么一搬家呢，啊不得了。开始呢，哎，几天以后，他的媳妇呢，啊，就我们说的啊，有血见血了，动到胎气，动到胎气了，动到胎气，然后再去产检的时候，小孩子已经没有心跳了，没有心跳了，所以还就是引流出来了，哦，引流出来，那。这个三重师姐的儿子跟媳妇呢，尤其他的儿子就，因为是头胎第一胎啦，第一胎的小孩子，而且四个多月，就很想知道什么原因呐，啊，很想知道什么原因，那他就跟他的妈妈讲，他妈妈就打电话问我，啊，我就请他们啊的住址资料，哦，我都沾了，哦，青龙父母爻动。克子孙，克四爻。我说啊，青龙哦，父母啊，有在搬厝无？哦，也是有啥？哦，伊讲，哈，就是这个原因。哦，所以师父啊，吴苗化会甲咱讲，先咱啊拄到这个问题，我们遇到这个问题怎么解决？哦，咱去加一条七尺，哦，七尺就210公分，哦，的安铃啊，把孕妇的肚子呢，啊，把它。绑住，把它护住，哦，那这个护住保护呢？这个啊，胎儿跟啊这个啊母身呢啊不受这些啊游离电波的一个干扰，哦，那这样就平安无事了，哦，就平安无事。所以差别是在哪里？哎，你有没有相信？你知不知道这个法它的好用与否？所以同样是。小孩，哦，前面两个案例非常的高兴，普天同庆。后面这个呢，就是很哀伤沉寂，家庭整个气氛，包括他岳父岳母也很自救，哦。那因为他的生父生母住在三重这边，没有跟他们住在一起，也是很难过，因为毕竟是他们成家的一个。血脉嘛，是，哦，而且我们如果一般人讲说，又是长孙第一个男生，照起来又是男生，而且妈妈的身体受苦，哦，那个受苦有时候，嗯，都受到伤害，对，哦，所以有些人他因为受到伤害，然后想要再怀孕，有时候就变得很难，哦，所以我们遇到很多的案例，那么这些案例你怎么解决？你要有方法啊，有。这个方法是怎么样？你要透过学习易经，透过学习风水，透过宗教的洗礼，透过诵经来消灾化解，通过法会
来超度我们的祖先，我们的冤亲债主，我们的多生父母，我们身上的一户灵，我们的地基主，种种，让我们的灵性能够升华，让我们身心能够自在、哦、所以啊，欢迎大家，也鼓励大家，妙华难闻今已现，一定要把握机会，机会难逢，所以一定要赶快来接法，来学易经风水的妙法。那么再次的啊强调哦啊，这次是在我们九月五号星期四晚上的7点到10点，那么地点是在我们彰化县田尾乡西半村的活动中心，也是社区发展协会的一楼。那么住址是彰化县田尾乡西半村西半巷157号一楼哦。那报名的电话是0936308422，0936308422啊，感谢啊各位哦，是，谢谢。易经风水跟宗教这三宝是环环相扣的，这是我们的师父浑元禅师所开示我们的。所以各位在彰化田尾乡西半村的乡亲朋友们，请您赶快报名圆心讲师的田尾西半初级一班，报名电话是0936308422。我们相信各位在这里一定会找到解决生活困难的妙法，而且自己的灵性也会提升，生活品质会改善。我们今天谢谢圆心讲师，谢谢阿弥陀佛啊，谢谢圆心法师，阿弥陀佛。各位彰化地区的观众朋友，如果你今天看到了这个节目呢，请你把握机会，把握我们圆心讲师开班授课的机会，多多介绍家人、亲朋好友一起来上课，一家人呢加入易经大学的行列，我们能够平安、幸福又快乐，大家学易经，家庭圆满一条心。我们今天谢谢圆心讲师，谢谢阿弥陀佛。大家心连心，明智慧勤修持，学道不知足。财是减法师，佛珠享福师，世道妙法力，信心破坏欲。钱财心，福爱心，大家心连心，明智慧勤修持。